那大部分的时间你需要排队还是不需要排队？基本上不用排队。一年之后就大概是它的那个 ES6 出来之后，它的销量开始暴涨之后，就每次都要换，都要排队，基本上每次只有大概十次有两三次是不用排队的。像现在过去的话，它应该就需要排队。这里可以看到，就这个，这个就显示有两个人，两人排队。So, 大概20分钟左右。理论上是，我预计的话，按我们的经验来算，应该是差不多在半个小时。这个是应该是在排队。